大多數人仍然以為大型銀行主導按揭市場，認為只有銀行才能提供最穩妥的按揭服務。但事實迅速改變緊，一個你可能未曾察覺的巨大轉變正在發生。真相係，按揭經紀處理嘅按揭交易量已經超越傳統銀行分行，這標誌着加拿大金融界一個重要的里程碑。如果你仲係直接去銀行，你已經錯過咗加拿大金融界最大嘅轉變，錯失了獲得更優質按揭方案的機會。我哋會深入探討市場份額數字，揭示呢個轉變嘅原因，並為你提供一個步步為營嘅策略，喺你下次續約時節省數千元，甚至更多。這不僅僅是關於利率，更是關於條款、靈活性和長期的財務規劃。經紀主導，全國趨勢。根據 CMHC 加拿大按揭及房屋公司嘅消費者報告，按揭經紀渠道現時佔所有住宅按揭發放嘅超過40%，而且呢個數字持續增長緊。這是一個明確的信號，表明越來越多的加拿大人正在轉向按揭經紀尋求專業幫助。這個趨勢反映了消費者對更廣泛選擇和專業建議的需求，特別喺安省同卑詩省呢類高競爭市場。嚟自 Mortgage Professionals Canada 等機構嘅行業數據顯示，大多數超過50%新借款人而家都係透過經紀嚟尋求最佳交易。這兩個省份的房地產市場尤其活躍，競爭激烈，因此借款人更需要專業人士的協助，以確保他們獲得最有利的條件。經紀在這些市場中扮演着至關重要的角色。點解會有呢個轉變？好簡單，需要和複雜性。由於按揭批核規則變得更嚴格，例如壓力測試，加上利率波動更大，借款人需要專業協助去應對嗰50幾間提供最佳交易嘅貸款機構。這些複雜的規定和市場變化，使得普通消費者難以獨自找到最適合自己的按揭產品。按揭經紀的專業知識和市場洞察力成為了不可或缺的資源。將比較變成習慣。銀行專員為銀行工作，他們的首要任務是推銷自家產品。你嘅經紀為你工作，他們的首要任務是為你找到最適合的方案。你永遠唔會喺無比較嘅情況下買車或訂機票，因為你知道比較能讓你獲得更好的交易。按揭是人生中最大的財務決定之一，更應該仔細比較。點解要用唔同嘅態度對待你最大嘅財務負擔呢？這是一個值得深思的問題。你嘅策略將你嘅銀行睇成一個選項，而不是唯一的選擇。銀行只是市場上眾多貸款機構之一，他們的產品和利率不一定是最優的。拓寬你的視野，你會發現更多可能性。你嘅按揭經紀接觸到一個完整嘅市場 ，Monoline Lenders、信用合作社同其他貸款機構，佢哋不斷爭取做利率領導者。這意味着經紀可以為你提供來自數十家不同機構的產品。這些機構為了吸引客戶，會提供極具競爭力的利率和條款。這種廣泛的選擇是傳統銀行無法比擬的。我哋通常可以比較整個市場，為你爭取到同大銀行一樣，甚至更低嘅利率，但係有更好嘅條款同低得多嘅罰款。這不僅僅是關於節省利息，更是關於獲得更靈活的還款選項、更低的提前還款罰款，以及更符合你個人財務狀況的按揭方案。我們的目標是為你爭取到最全面的利益。如果你唔用經紀做比較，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你銀行嘅報價係咪最好嘅。你可能會錯過數千元的潛在節省，甚至簽訂了不符合你長期利益的合同。由今日開始養成比較嘅習慣，為你的財務未來做出最明智的選擇。這是一個簡單卻能帶來巨大回報的習慣。成本高昂嘅續約陷阱。你目前嘅銀行會喺你合約期屆滿前約6個月寄給你續約通知書。這封信看似方便，實則可能隱藏着讓你多付錢的陷阱。銀行知道許多客戶會因為方便而直接簽署，而不會去比較市場上的其他選項。佢哋會提供一個方便嘅利率，希望你盲目簽署，因為他們知道你可能沒有時間或精力去比較。呢個係你可以犯下最昂貴嘅錯誤，
因為這個方便的利率往往不是市場上最好的。你可能會因此在未來幾年內多支付數千甚至數萬元。不要讓一時的方便造成長期的財務損失。續約策略比較唔好簽。銀行嘅第一個報價好少會係佢哋最好嘅利率，這只是他們試探你的底線。你嘅銀行係依賴你嘅忠誠度同惰性，他們預期你會因為習慣和不願麻煩而接受他們的條件。但作為一個精明的消費者，你應該知道你有更好的選擇。行動步驟：一收到續約信，立即聯絡你嘅按揭經紀。我哋有120日嘅鎖定利率期，這意味着我們可以在你的按揭到期前4個月就為你鎖定一個優惠利率，這給你充足的時間去比較和做出決定，而無需擔心利率波動的風險。我哋會為你比較市場最佳利率，迫使你目前嘅銀行匹配嗰個利率，否則就失去你呢單生意。這是一個強大的談判籌碼，因為銀行不希望失去現有的客戶。通過經紀的專業協助，你可以確保獲得最有利的續約條件，無論是留在原銀行還是轉到新的貸款機構。行動呼籲：唔好做嗰個多付錢嘅百分比。無論你係新買家定係要續約，等我哋為你啟動整個市場，為你找到最適合的按揭方案。我們的專業知識和廣泛的網絡將成為你節省金錢和時間的關鍵。現在就採取行動，為你的財務未來負責。立即開始你嘅比較，不要再猶豫，即刻去 Liverate.ca 揾我哋啦！我們的專業團隊隨時準備為你提供免費諮詢和無義務的報價。訪問我們的網站，了解更多信息，並開始你的按揭節省之旅。Liverate.ca 你的按揭專家。